啊，是谁把鼻涕擦在滑滑梯上呀？真的太恶心了。对不起，是我感冒了，一直在流鼻涕。妹妹，不要玩了，我们回家吧。不行，我还没玩够呢。小格丽乔，你和哥哥不是在儿童乐园玩吗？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哥哥告诉我，儿童乐园里有很多小朋友都感冒咳嗽，空气中有很多的细菌和病毒，所以我们就回来啦。小赛罗，你做得非常对。当我们发现有小朋友咳嗽时，要尽量避免和他们接触，咳嗽是会传染的。我们要保护好自己的健康，等以后小朋友的感冒好了，你们再去和他们玩。我们怪兽是宇宙中最强大的，我们奥特曼才是宇宙中最强大的。泽塔奥特曼，你别吹牛了，有本事的话就跟我的怪兽比一比吧。这只怪兽叫雷德王，他的力气很大，你敢不敢跟他比比力气？力气大有什么了不起？看我变身！这是我的贝塔冲击形态，一腔热血，勇气之力，来战吧，怪兽！嗨！雷德王的力气根本比不过我，我很轻松就把他举起来了。还有什么招式尽管使出来吧。泽塔奥特曼，你别得意，我还有很多怪兽可以派遣。这是我的飞行怪兽，它可以飞在天上，行动速度非常快，是个动作十分敏捷的怪兽，你根本碰不到它。这算什么？我也有速度很快的形态。这是我的阿尔法装甲形态，宇宙拳法，秘传之技，来战斗吧！你的飞行怪兽也被我打败了，还不认输吗？泽塔奥特曼，我承认你有些本领，但是要我认输是不可能的。接下来我要派出强大的合体怪兽，这是合体怪兽3帝王，它可以使用强大的黑暗魔法。既然如此，我就变成伽马未来形态。这就是我的伽马未来形态，这个形态擅长使用奥特曼光线，就像魔法师一样，变幻随心，神秘之光，尝尝我的厉害吧！这些没用的小怪兽气死我了，泽塔奥特曼，我要亲自出手对付你。总算来了个厉害的，那我就用德尔塔天爪形态迎战吧。这是我的德尔塔天爪形态，吞噬黑暗，黄金风暴，来战斗吧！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，爱你来自于蛮荒，一生不借谁的光，你将造你的城邦，在废墟之上去吧，去啊，以最卑微的梦战马，战啊，以最孤高的梦，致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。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？别打了，别打了，我认输了。知道我们奥特曼的厉害了吧？你现在告诉我，谁才是宇宙中最强大的？你们奥特曼才是宇宙中最强大的。